神仙婆婆，你在挖地呀？嘿，等下，来婆婆，来婆婆，来。嘿，你啷个晓得能够给我2个鸡钱呢？耶，打把糖我。那是送你2颗小时候的味道。啥子东西要卖呀？我卖苞谷米。苞谷米了。走嘛，我们回去。哦，记了长过后，以后就会变得更年轻了。走，别想，走。那个你，快来，黑儿，来，我给你大杯涂糖吃。快来。你个人不留到吃啊？我不都拿来卖了呀？啊，个人不留点了？不留。走，回去来。走远点儿，了。你都要偷蛋吃它。这儿又不高兴了。这是46、47个啊，把它装好哦，装到包包头。我那个包包不得了哟。你稳妥的哈。稳妥点就好。1、2、7。哎呦，你送我回去啊？你送我回去吗？那个苞谷面个人都不留得来打汤圆粉吃啊，想把它变成钱哈。哎。邓婆婆，我又来收你们烧鸡了。摊开，给你2个小时候的味道。把糖装到，然后你去用那样的方式去教冉爷爷嘛哈。你起来，爷长，我不，你的快点都撑开3钱，撑开。送你2颗小时候的味道，来的时候都能够打招呼，好不好？哟。哦，得行哈。等爷爷你那个热乎的，点烧鸡的时候都能够烤起哈。你好多烧鸡了？我们店20几个。哎。1、2、3、4、5，来，你俩先拿到，数一下。你啷个晓得那样子记账啊？我先个看到你们在。送给你2颗小时候的味道。哎呦，好。你看爷金子，爷去，你看。哎呀！那个记账就越活越年轻。那记账。我说王爷爷，那烧鸡你编了好多个啦46块，47。100、200、300、400、500。对头了都。对头了哈。账了都。哦，没生你账了。哦。娘娘，你说你要有2个鸡公要卖吗？啊，大家走嘛，我们去看呢。卖2个。哦哟，那些小鱼儿糯叽叽的，你们个人不吃吗？我们人少吃不到。啥子都拿来卖了变钱了。哎，卖了变钱。那个蛋你数好了的哈，29个呀。好。冉爷爷，年前的时候我们还来一会儿，你慢慢编啊，要多注意休息哈。我烧鸡拿去走了哟哈。好，慢慢的。啊，走了。啊？不要不吃，不要走了，不要，走了，王爷爷。妈妈，这儿又吃鱼儿。又吃鱼儿，这么多鱼儿，吃到食物。我喜欢吃鱼儿的。拿到网上去卖噻，那个啷么吃得完嘛？那个卖相不好，我们个人吃。把烧鸡拿来晒起。去砍菜。妈妈，那会儿你的菜又砍起去送人哈。陈亮亮，你不说有鸭蛋卖的吗？有没有？咦，你好乖，走。哦，那一天来捡6、7个鸡蛋，
那个是削了皮子，全部都是点馅儿，那个打来的是那种可不得罪。恭喜了，充满了太阳味道。好了，走，那就谢谢你，抱到屋头去客气。那些菜应该够过年烧了吧？现在是2025年了，各位友友们，燕子祝你们2025年心想事成，家家户户都不缺菜。现在是早上的2点50，准备搭顺风车去拿水果。2点多钟那个时候是最想睡觉的时候哈。那个市场4点钟准时开门，大家都在那个地方等到起的。开门了，开门了！你帮我选一盒蜡烛嘛，辣香啊，辣香好些哈。辣香可以。江大哥给我建议说拿那个梨子去卖，那个梨子啷个发的嘛？那个4块。4块呀？我拿一箱那个葡萄去卖。嘿，马上5点钟了耶！我花了1个小时选了一件葡萄、梨子还有火龙果。走，回去开摊了。那是我干了最大的一笔买卖哦，晓得卖不卖脱？14块哈，18块钱，大哥。刚刚拿起来的货，梨子都快要卖空了。你选嘛？那个葡萄，拿5块嘛，拿5块。马上，甜的很那个。抢完了。哎，遭抢完了，14块钱的呀，20收的22，收的8块钱，29块钱。哦，好便宜哦！嘿，勤劳的样儿有米吃，今儿来按了。火龙果都还没掰出来，梨子都已经卖空了。2块5要倒亏，2块5都给你。哎呀，我那个脑壳9块钱。江大哥推荐的那个梨子卖空了，上嘛真的甜那个葡萄，5块钱一斤便宜，没有卖你们高价。4块钱一斤，火龙果好吃，那坨有点重对头，但那坨好吃哦，颜色好乌嘛，16块5，这坨最安逸，切点火龙果去吃嘛。10块钱，哎，葡萄呀5块，5块5块啊，8块5，亮亮。哎，你的也是一样的，慢走，亮亮，甜得很。路上耽搁了7点钟才到市场上来，梨子都卖空了，火龙果还没拿上来。买葡萄嘛，那葡萄也甜，姐姐。你上嘛，都是那种掉了的，它都甜惨了的。那个压坏的，我给你拆了9块6，收的9块5嘛。明明甜的葡萄5块，10块08，收的10块05嘛。你慢走，姐姐，吃完下会儿又来。好的，慢走。哎呀，火龙果刚才搞忘了拿出来，如果说拿出来的话，那种都快卖得差不多了哟。火龙果我们卖的是4块钱一斤。4块钱一斤啊？火龙果我没有卖过，他们都在问好多钱一个。我来称一下，一个也好重哎。
我是卖的4块钱一斤，一个都有2块钱，那我就卖10块钱5个，怎么样？红心火龙果10块钱5个，那个给你算。好，10块钱5个。好，慢着哈，亮亮。那葡萄甜，都是那几坨了，没上嘛那个甜，是吧？是不是甜？而且没得籽籽的哈。是那一坨吗？好，收你8块5。慢着哈，亮亮。那个啊，5块钱一斤。好吃，那个是红心的火龙果。好，叔叔慢走。好，慢走，婆婆，2位婆婆慢走。你看它的那个叶子，10块钱5个。慢走，美女。来，火龙果，红心儿火龙果，这个葡萄甜惨了，没得籽籽的，像那种小朋友喜欢吃的很。5块钱一斤便宜，没得了，最后的一串了，收你10块钱嘛，10块06，收你10块钱，啊，亮亮，好，卖空了葡萄，10块钱5个，哎，红心的火龙果好吃。那袋子我捡嘛？要得，那个捡点。2块钱看到是？都是熟了的。你捡大个的噻，大个的话就做些噻，挑重一点的。好点是吧？啊，那个就有了噻。有了，哎，5个，这个可以。哎，对，卖火龙果，10块钱。好，慢走哈，姐姐。3、6、9、12，最后的12个火龙果卖10块钱6个。来，火龙果10块钱6个，红心的好吃。那不叫多的嘛？对，10块钱6个，26，那6个都差点3斤了。哎，对，小朋友很喜欢吃红心的，看嘛那种。慢走，姐姐。最后那6个，哪个有缘人买到？来，火龙果10块钱6个，甜的，那个给你上嘛。哪个亮亮？没得了火龙果。没得了。好，姐姐慢走。卖空了。2点多钟起来，还是没有白起来哈。又到了最开心的时刻了，数钱。482、83、485，今儿卖了480多，今儿背的都没有背。哎，那几个箱子还交了押金的20块钱一个，拿起去麻烦江大哥给我拿起去退了。今天的卖货速度好快呀，那儿才9点钟，回家也可以睡一会儿。天呀，这个火辣辣的太阳，好久才下雨哟。菠菜1块钱吧，葱子1块钱吧。来那里来，所有的菜统统1块。哦，好，开张了哈。娃儿都上学了，来晚了，搞不赢了嘿。赶场哈。请来的牙有你吃。卖菜以来，今天的菜品种是最多的一次。菠菜、冬寒菜、小白菜、小葱、大白菜、儿菜、折耳根。来，我给你们介绍我们那边的菜价：折耳根7块，冬寒菜、菠菜、小白菜、小葱、大白菜、儿菜，统统1块钱。野生的，正南起边是山上挖的。哦，好，6块。那些菜要不要买点嘛？是1块钱1斤，称一个哈。好，2块3，收的3块钱，交的7块。好，师傅慢走。嘿，我的第一单生意卖了9块钱。又来。
6块钱一斤，6块。哎，那些菜要不要选嘛？东岸菜1块钱一把，菠菜1块。那个选一个嘛？那个小李儿，来嘛，装到盘子里面。好，2位慢走。我们今天来看一下我菜园子里面的菜，看是哪个菜最受欢迎。现目前是那个儿菜最受欢迎，卖了还剩下2颗了。1块钱，4块钱，6块的俩。3块5角钱的俩，3块5角钱。买的蛋呐，鹅蛋哈，装在一起可以不？那样子都方便。好，慢走啊，娘娘，我的喊都不喊一下啦，你卖菜。啊，我喊买菜。哦，没开张的时候不能够喊，那是有讲究的哈。姐姐卖菜是属于是佛系的方法卖菜，随缘，要买都来买。多少钱？1块钱把它拿起去嘛。我洗得干干净净的，都是那个根根特别的甜，这里根根都洗得干干净净的。谢谢，慢走。菠菜开张了，1块钱斤，好乖呀，你们那个小乖乖。那个打球不是很？对对。好点都半头。5斤2两。好，慢走。你那个乖乖乖的很，他自己戴口罩。叔叔，你吃海椒啊？那是小米辣的嘛？咦，就像这样子吃。我菜园子的菜第1名已经出来了，儿菜卖空了。隔壁那个姐姐又走了呀，卖了个包包围又走了呀。佛系卖菜的姐姐，你是很佛系。来，块钱一把，块钱一把。恁个好吃的东南菜没人问的。来哟，块钱一把，块钱一把。拿起去哈。好。你们是伙食团哈？哦，好。姐姐，你钱给忘了哈。只能够，我有时候也是。好，慢走哈，姐姐。嘿，那个东南菜恁个好吃，都是没人买的哈。菜园子里头的菜第2名出来了，大白菜卖空，6块，6块，很香的那个折根。啊，拿1块半进补，1块半切给你啊？哦，他少你1块5哈，好的，谢谢。菠菜1块钱吧。好。6块钱一斤。好，3块钱。哎，好的，慢走，美丽。第3名菠菜卖完了，这么好的东韩菜终于开张了。这头买的着，划的着，收的4块。来，叔叔，找你1块。这歘，你也是亲你的菜园子啊？我亲戚了，从市里头种光子了。啊。哎。
我先去给你占了位置。不挨到那点摆。哎，啊，东汉菜卖空了，那是第几名了哟？第4名，东汉菜卖完。那点摆嘛？那3盘拿2块钱，要得不？我一下，给那个卖嘛？原血1块钱吧吗？拿2块嘛？拿2把。那把嘛，那把大，那把大。嗯，拿1块钱。折耳根才把我气到起了，卖了2天都没卖完。那堆折耳根，我决定拿起回家，把它种到土里面去，充值。来回家，明天继续卖。收摊了。又到了最开心的时刻，今天的菜园子收入一共卖了80多块钱，还是开心的。回家了。怎么了，姐姐？你还要卖一会儿哈？我买个扇扇呢。身子嘛，30的好。30块钱一个哈。好，走了。626。请了的样儿有米吃。现在是早上的6点钟，我又把我们家乡的农产品带到官桥建新市场来赶早市。每次来那点儿都是城管来之后才卖完，看今天呢能不能够在城管来之前把它卖完。这大锅里的菜摆得好整齐哦，看那个南瓜跟红烧大小一样，一个人都可以吃一个。今儿带来的红烧，还有青叶、海娃莲，昨天我们才从涪陵宝子那边带过来的。那会儿全都是选的小的了，上次选的是大的，恁个大一个个的，很多人都不愿意选。那个是白馅的，师傅，白馅红烧1块5，那个是黄馅的，那是我们自己农村带来的。啊，收的4块钱哈，师傅。好的。好的，慢走哈，师傅。好，亮亮慢走。开张卖了2个5块。来买红烧，新鲜的红烧，那个是白馅的，它吃起比较绵哦，都是以前的农村土红烧，甜度不高哈，那个白馅的。哇，称那个大包哈。那带给我多嘛？哎，好的，那个红烧要放一段时间更好吃点。是腌制过的了，对了，腌了过后它糖分都要高些。这个才有啊。哎，18块297，18块钱，够了哈。5块9，师傅。5块钱嘛。啊，谢谢你。好，谢谢你。18哈，不晓得头。谢谢你。不谢，谢谢你照顾我生意。好，慢走哈。亮亮那个1块5一斤。那个是白大苕。对，白大苕，土红烧了。这个妹妹好贵啊！妹妹，那个菜卖好多钱一斤？卖2块呀？哦，好贵啊，2块。哈儿卖完了，阿姨请你吃红烧好不好？
1块5。你是哪点来的？你是哪点赔钱的嘛？哦，福利，从老家带来的。来的，哎呦，谢谢你，谢谢你。反正甜度没得外地的高哈。有的人他都喜欢吃那个白心的。哦，你递袋子给婆婆呀。嗯，收你2块5嘛。好，来，姐姐慢走。阿姨买勺哦。谢谢。帮阿姨买勺，1块5，师傅。有，还有面米，打勺子可以，我晓得。这个是红心吗？白心吗？那个是红馅儿，那边那个是白馅儿。谢谢妹妹。我特意选的小的，没有把大的选起来。我就要那小的。啊，都是城里头的人喜欢吃这种小个的。好，慢走。好吃点。17块钱。哎，好，21。好，21。好，姐姐，谢谢你照顾生意。我特意选的小个的红烧来卖，1块5。来嘞。1块5啊。哦。哎，那是红色的。OK。啊，好。来吧，坐到选师傅。哎，好。娘娘慢慢走哈，这里很好吃哈。好，师傅慢走。哎，好，我来，我自己来。哎，谢谢你妹妹，你帮我买了好多出去哦，新鲜大米。3个钱就来了。来。好多钱哦。1块5。土红烧，农村的土红烧。农村的红烧好吃些。啊，他给爷爷。他那个乖乖好乖哟。好，5块5。称10斤吗？10斤。哦，好，这10斤。哎，好嘞，师傅，慢走。慢走。买起起嘛，师傅，我给你称旺点儿。白心儿，那个是白心儿红烧鸭，师傅。1块5。哦，一下呀，一下给你算，1块嘛。好，要得，谢谢师傅。卖完了，对，谢谢你照顾我生意，慢慢走。好，12块，刚好12块钱。你啷个卖啊？称得完不嘛？称得完了。称得完给你便宜点嘛，3块钱斤。其实啊，那是不好。哎，那样子提起都方便了。那个米把它拴起，不然一会儿提到路上提啥了。哎，100%的是农村的米。哎，那样子提起都轻巧了哈。好，慢走哈，师傅。成功的卖完。你上幼儿园了呀，妹妹？好，拜拜。7点59，成功的在城管来之前把它卖完，就到了最开心的时刻了。这儿顺利的卖了200多块钱。好，回家了。这儿轻松回家。